英国又出手了。继这个荷兰抢夺中资持有的安氏半导体之后呢，伦敦以这个国家安全为名逼迫中国监管资产在英国的芯片企业交出 80.2% 的股权。这不是第一次，也不会是最后一次。这中国企业明明合规的完成了收购，却竟然被国家安全这一模糊理由赶出欧洲市场。这哪是什么商业并购啊，这简直就是明火执仗的抢劫啊！咱们今天就来好好扒一扒这层皮，看看这帮平时穿西装打领结的英国绅士是怎么把契约精神这4个字扔进茅房里当厕纸用的。那首先吧，咱们得先看看这个苦主是谁，这个倒霉蛋又是谁。这被抢的公司呢叫 FTDI， 你一听这个英文名字可能觉得晕，别急啊，我给你翻译翻译，这就不是什么造原子弹的，也不是什么造航母的。那这个公司是干嘛呢？它是做这个 USB 桥接芯片的。这么跟你说吧就是你车上面插那个 U 盘听歌，你那个电脑上插个鼠标，那个把这个 U 盘里的数据翻译给这个电脑听的小玩意儿就是这个东西。它就像是个翻译官，在不同的设备之间呢搭一个桥。这个东西吧，看着是不起眼那个个头呢还没有指甲盖大，但是它这个用处太大了呀。像这个汽车啦、医疗设备啦、工业机器哪儿都离不开它那虽说不是什么卡脖子的顶尖绝密技术但架不住它市场大、应用广咱们中国的这个监管资产那是真有眼光。2021年底呢，那是3年前了，花了4.14亿美元，折合成咱们人民币呢，那是30多个亿把这个 FTDI 拿下了。当时这笔买卖那是轰动一时为啥呢？因为这个 FTDI 这个公司虽然不算巨头，但是在那一行里面是老字号技术扎实，利润稳定。咱们把它给买下来不是说为了把这个设备搬回中国，也不是为了偷技术就是为了把这个产业链给打通，帮它卖得更好，大家一起发财那这3年呢，咱们中国的老板那是兢兢业业英国那边的员工呢一个都没裁工资是照发的，公司的运营那是蒸蒸日上咱图什么呢？不就图个长远发展吗？结果呢，这3年心血那是为了狗了就在2024年的10月5号这个英国政府那边突然下了一道圣旨发给咱们的控股公司，命令就是一句话你们手里面的 80.2% 的股份必须在规定的时间里全部给我卖了。理由是什么呢？你猜猜嘿，还是那个万能的狗皮膏药，国家安全。我说英国佬，你是不是老糊涂了呀？这个买卖是2021年做的，那个时候你们监管部门干嘛去了？那个时候你们怎么不说不安全呢？那个时候收税收的是挺开心的，现在是钱到手了，肉吃到肚子里了，你开始给我谈安全了。这个时候有人就要问了他们这也不合法呀，以前买的也能追究吗？这就得说说英国人阴险的地方了他们手里面呢有一把尚方宝剑，叫国家安全与投资法。这个法律有个最坑爹最缺德的条款，叫回溯审查。啥意思呢？就是说哪怕这个法律是今天出的，我也能查你10年前的账，哪怕你当时是合法的，只要我现在看你不顺眼，只要我现在觉得这个心里面发毛，我就能把以前的合同给作废。这就叫时光倒流术你说这是法治社会吗？这不就是流氓逻辑吗？他们给的理由是担心技术外流。我就纳了闷了，一个做 USB 民用芯片的，满大街都是竞争对手美国德州仪器在做，微星也在做，这算哪门子的核心机密这玩意儿是能把英国女王的皇冠给炸飞了不成？并没有他们就根本拿不出真正的证据，就是一句存在风险，就把咱们几十个亿的投资判了死刑。你以为光是逼你卖就完事了？没那么简单这个英国人坏就坏在，他不仅要你的命他要诛你的心，还要挖空你的兜。咱们中资这边也不是软柿子那是据理力争2024年的12月，咱们就向这个英国高等法院提起了司法复核，意思就是法官大人，你给评评理政府这么干不地道能不能先暂停一下，让咱们有个喘口气的机会哪怕是多争取点谈判时间也好结果呢，到了2025年的2月这个判决下来了，英国法院跟这个英国政府那是一个鼻孔出气法官把这个锤子一敲，驳回。政府说你有风险，你就是有风险，我不懂什么国家安全，我听政府的。
这一锤子算是把咱们最后的希望给砸碎了。那现在情况有多危急呢？那是火烧眉毛啊！这个英国政府给了最后期限，如果在这个期限前你不自己卖，那这个政府就指派人替你卖。各位在这个商场上混过都知道，这种被逼上卖东西叫什么呢？叫跳楼大甩卖啊！那全世界都知道你被这个英国政府逼的是走投无路了，谁还会出高价买你的股份啊？那些贪婪的资本鳄鱼啊，早就张着大嘴在这底下等着呢。当初呢，咱们是4.14亿美元买的，现在呢，能卖个一半的价格就不错了。那搞不好什么2折啊、3折啊，就被人家给收走了。这一进一出，几十亿人民币啊，那是真金白银啊！哎，就这么眼睁睁的看着打水漂了。这钱要扔到水里还能听个响，你扔给这个英国人，那是连个饱嗝都听不见啊！这不仅仅是钱的问题啊，这背后呢，其实还牵扯到咱们 A 股的股民啊。玩股票的哥们儿要注意了啊！这里面呢牵扯到2家上市公司，一个是电联技术啊，另外一个是华鹏飞。那虽然都不是直接买的啊，但都是通过基金投了钱的。这个电联技术啊是投了5个多亿啊，这下好了，全悬了。这个亏损谁来背呢？还不是咱们这些散户跟着倒霉吗？咱们跳出这个事儿，往这个深了琢磨琢磨，英国人这么干他是图什么呢？这有人说吧，是因为这个技术太重要了。咱们中国在高端模拟芯片这块啊，确实短板，买了这个 FTDI 啊，能帮咱们补上这个缺口，这话是没错啊。但是你真以为英国是怕咱们学会了造这个 USB 芯片？错了，他们怕的可不是技术啊，他们怕的是中国这2个字。你说，如果是美国人买，如果是日本人买，甚至如果是印度人买啊，这个事儿屁事都没有。唯独是中国人买了，那就成了洪水猛兽啊！这都已经不是第一次了呀。还记得那个荷兰吗？就是那个产光刻机的荷兰哦。之前呢，咱们中国文泰科技啊买了这个安氏半导体啊，那也是合法的，也是正经生意啊。结果呢，荷兰政府也是有样学样啊，跟那个英国穿一条裤子啊，逼着文泰啊卖掉在英国的一家晶圆厂的股份。那剧本都是一模一样的啊，先让你买，让你投钱，让你帮他把这个公司给救活了，把这个运营给搞稳了。那等看到这个回头钱了，等这个公司值钱了，反手一个国家安全啊，一脚把你给踹开，然后低价呢把这个资产再给收回去，这就叫卸磨杀驴，这就叫吃人不吐骨头。这就是西方国家现在的强盗逻辑啊，规则呢是他们定的。当这个规则对他们有利的时候吧，他们跟你讲契约精神，讲这个市场经济。当这个规则对他们不利，那或者咱们中国企业凭本事赢了的时候，他们就掀桌子呀，开始讲国家安全，讲政治正确。哎呦喂，说白了啊，现在的国家安全啊，就是一个巨大的垃圾桶啊，什么脏水都能往里面泼，只看是谁买啊，根本不管你买了干啥。他们一边喊着欢迎投资，一边在这个门口埋地雷，这种操作，谁还敢去啊？谁还信你啊？这个事发生后吧，建广资产那边啊，现在还没有怎么发生。我看呀，也是没招了，大势已定，人为刀俎，我为鱼肉。那这年底的坎儿啊，恐怕是难过去了。但是这个事儿吧，给咱们中国企业出海了，敲了一记响亮的不能再响的警钟。以前吧，咱们觉得这西方呢是法治社会啊，只要咱们身正不怕影子斜，只要咱们照章办事啊，就能接受法律的保护。现在看来哦，咱们是太天真了，太善良了呀！在核心利益面前啊，在意识形态偏见面前啊，他们的法律啊，那就是一张废纸。这不仅是针对什么半导体啊，哎，你就看着吧，以后在这个什么人工智能啦、生物医药啦、新能源啦，只要是稍微有点技术含量的领域啊，咱们中国之间想出去并杠，那难度应该是蜀道之难，难于上青天。美国那边的审查哦，早就卡死了。现在欧洲这帮小兄弟啊，什么英国、荷兰、德国啊，也都是学会了这套流氓拳法啊。这是一种寒蝉效应啊！以后谁手里面攥着钱啊，想去这个英国投资啊，心里面都得掂量掂量，我会不会是下一个建广？我会不会是下一个冤大头？这其实是双输，咱们是损失了钱，他们也损失了信誉啊。信誉这个东西吧，建立起来呢像堆沙子，难得很啊。但是回忆起来啊，那就是一阵风的事儿。这英国现在的经济啊，本来就是半死不活的，还这么折腾外国的投资者，这就叫自掘经脉。不过话说回来啊，咱们也别太沮丧了。虽然这30多亿呢，看着是很心疼，虽然这口气啊也是咽不下去，
但这个事啊，也让咱们彻底醒了。靠买、靠并购这条路以后是越走越窄了，人家不带你玩了，人家把大门给关死了。这 USB 芯片啊，这个半导体技术啊，虽然是挺难的，但是咱们中国人又不比他们笨。那既然他们逼咱们，那就是逼着咱们搞自主研发呀，逼着咱们把这个核心技术掌握在自己手里啊。那等到有一天啊，咱们的技术比他们牛了，咱们的产品铺满全世界了，到时候求着咱们去投资的恐怕就是他们了。这个 FTDI 的事呢，虽然是个悲剧，但也是个清醒剂啊。他告诉咱们啊，爹有娘有，不如自己有啊。接下来啊，就是希望国家能对英国做出严厉的制裁，必须得让这些土匪肉疼啊，那不然以后这样的事儿只会越来越多。好啦，今天就聊到这儿啦，这个事儿就摆在这儿了。那30多亿的学费呢，咱们交的肉疼，但是这个教训嘛，咱们得刻在骨头里。这路还长着呢，咱们慢慢走，慢慢看。我是小懒，我们下期再见。